好，来看到客家诗人叶日松在半年前将作品手稿都捐给富里乡公所，那么由富里乡公所来策划叶日松捐赠的文艺展诗意富里，那么目前展出已经是第五天了，每天呢都会有人前往欣赏，而公所特地在展场规划了文学地景寻宝，民众可以按照指引造访学校园、叶日松老师等等的家地方，集满六个章就可以兑换精美的礼品。出身花莲富里的88岁客家诗人叶日松，著作等身，创作许多新诗和客家歌谣。富里乡公所在富里乡老人文康中心举办诗意富里珍藏展。而这项展览已经展出第五天，每天都有人前往欣赏，更是按照指引造访学校园、叶日松老家等等文学地景寻宝。对我们叶老师，对我们客家文化这方面啊，包括我个人，真的是非常的珍惜跟重视哈，非常重。真的啊，其实刚才讲的，我们富里乡除了九处哈，有我们这个叶老师的相关的诗词的一个地点的一个展示以外，其实我家花莲市中正国小四周的这个围墙也是我们叶老师的大作哎。叶日松说，他出生在富里乡新兴村的学校园，从小就要帮忙家里耕田。他的作品都是从学校园的泥土中萌发，是跪在土地上收成的情怀。不要小看我们富里乡在边陲地带，但是我想，我写过学校园的稻浪，我们的稻浪不输台中县的池上乡的稻浪。虽然我先给替博朗大道石上呢写过一首诗，也挂在石上，但是呢，我想自己富里乡的我们河南还更漂亮。现场展出叶日松老师上百本集歌谣著作，他的作品都是来自土地，希望用文学让更多人感受台湾客家之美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